總統賴清德本地要出訪非洲友邦史瓦蒂尼，不過即馬因為飛行許可被取消，行程來法庭。民進黨立法院黨團今日提案譴責中國打壓台灣，國民黨是講尊重，不過嘛呼籲外交甲國安團隊愛檢討。副總統蕭美琴是強調講台灣會繼續打拼，甲世界來交朋友。總統賴清德原定出訪非洲友邦史瓦蒂尼，卻因為中國以經濟手段施壓，予塞西尼、毛里西斯、馬達加斯加三國取消專機飛行的許可，歷史出訪的行程暫停。副總統蕭美琴二是重申，台灣人會以善良交陪，繼續打拼，甲世界交朋友。台灣在國際上一直都遭遇很多的挫折，我們大家會持續的來為台灣的外交跟世界接軌，來共同的努力，沒有人有權利來阻擋我們。民進黨立委黨團嘛，佇議事的宴會中提出維護我國外交權利案，譴責中國打壓。經過調查，黨團共識，政府依托交互協商。除了去責怪中共之外，自己的外交跟國安團隊是不是同時間也有很多能夠需要檢討的地方？無論藍綠，當總統的人出訪到我國的友邦，我覺得是天經地義的事情，我會支持。可是為什麼過去綠營的總統也能夠到史瓦蒂尼去，就偏偏是賴清德總統他去不了？那美方協助我們去就是談這件事情的聲明，也比以往所謂面對中共打壓的時候的這個詞彙輕了非常多。中國不敢面對他們對國際第三國進行外交施壓的行徑，他們希望形塑的就是一中原則是全球的共識，卻無視於台灣長期主權、治權都獨立的現況，希望跨黨派共同譴責中共進行的外交施壓。若後續是不是由外交部長林佳龍代替出訪？民進黨立委吳思瑤表示支持外交部後續的拍拼甲應對的方式。美國方面是由聯邦眾議員戴芬妮致函予國務卿，和國土安全部質疑塞西尼等非洲三島國因不負責任的行為創下危險的先例，希望美國政府採取措施追究責任。記者綜合報道。